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家全欧款的压宝机，抱宽为830毫米，可升降8到300的压力厚度，4个升降齿稳定性非常的好，电动升降可微调，可调节送料速度，可直接手动调整。看一下效果，一下抱下3毫米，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抱出的效果。木刷效果非常的好，抱出的效果也非常的光滑，无毛刺。对我们家这款压宝机有兴趣的朋友们，可以联系我。